海上一阵风吹起，白云涌向陆地，季风带走沙粒，四季冷暖的交替，多鲜活的生命，有枯萎的痕迹，是奔跑中突然袭来的风雨，是黑暗中一个火柴燃烧的光明，也许你猜不透未知的宿命，像流星飞向着它，却不知目的。可是爱我却却愿意相信，最渺小最微弱最柔软最无畏的你，用尽了摩天穿林大野神，一座一语人披身，长饮薄醉终一去，流年一宿沧海一梦。可是大家，腾讯的小伙伴们，你们好，我是歌手周深，特别特别开心能够来到咱们这里，因为就有一种什么感觉，我比喻一下，就是上网冲浪冲了很多遍，都冲到就是赶紧在24小时之内加这个 QQ 号，这是 Pony 嘛 QQ 号，突然来到这里说呀，加到真的了，然后也一直非常感谢有
然后也非常感谢有这样一个机会可以答谢一下所有我们腾讯的小伙伴们，给我们这些非常幸福的人有很多非常便捷的方式去联系我们的亲友，然后去分享我们的生活，去享受我们的音乐，去看更多好听的剧，然后去放松自己的心情，感觉整个世界都因为你们而拥有无限可能。谢谢你们，非常感谢。那接下来这首歌呢也非常有趣，是在一次也是咱们QQ 音乐的毕业晚会上，然后刚好在唱这首歌的时候有个朋友在那跳蹦极，然后就觉得非常有趣，也是一个非常好的祝福。希望我们每一个非常尽力、非常美丽、非常怎么说完美的冒险人都可以收获属于我们自己的璀璨。这首璀璨冒险人希望你们喜欢，希望我们继续向前冲吧。我唱得好听吗？可以给我一点鼓励吗？这个世界是什么模样？走过山水一程梦一场，那迎风呐喊的海浪要多久多久才会遇上？冒险的人是否会感伤？终其璀璨一生谁收藏？那深埋心底的愿望要多久多久才会登场？一身泥泞跌撞的是我，忍痛唤醒不回头的也是我，就让一路曲折每一道伤口洗净我的脆弱，原来烟灰质的泪才能淹没了脆弱。你发誓更勇敢，一生与梦相拥，还想要继续吗？要逆风不退呀，让璀璨住进你眼眸。别怕未来的模样不负曾经的凝望，有多少理想就有多少次转场，那沿途的风浪也不过就这样，这一路光景有你在身旁。他们说要越过前方风沙必须低着头，他们说要绕过蜿蜒的才能往前走，说他们要放手，他们要换个路口，如果得不到谁的认同那就不算拥有。没人能够决定谁的一生应该怎么活，没人能够定义谁的天空是什么颜色，对微不足限动只是单纯相信着，对着光的英雄每朝能活出自平凡的沉默。你们都是我们的英雄，谢谢你们。沿途一身泥泞跌撞的是我，忍痛唤醒不回头的也是我，就让一路曲折每一道伤口洗净我的脆弱。有多少理想，就有多少次转场。
谢谢，谢谢大家，谢谢，谢谢，谢谢深深，请深深台上留步。大家说深深唱的好不好听啊？你们说的是真的吗？你们猜我信不信？行行行，你们说我信我就信。好，谢谢，再一次欢迎深深来到我们腾讯2024的年会。终于有机会来感谢大家了，谢谢大家。哎，深深刚刚已经跟我们打了招呼了，那接下来呢，请深深为我们的腾讯小伙伴送上一个新年的祝福。嗯，那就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飞黄腾达，所有最好的讯息都立马奔向你。祝大家新年快乐，在龙年，谢谢，谢谢。谢谢深深这么好的祝福。其实啊，我们也给深深你带来了一份腾讯的特色礼物，结合 QQ 形象的醒狮纳福摆件，有请我们腾讯高级副总裁西丹上台送出礼物，有请。谢谢，有请。这么客气。来，台中间有请。好，我们也有请礼仪小姐为我们送上我们的醒狮纳福的摆件。是的，来，那个欢迎周深来到我们腾讯新年晚会的舞台。你是第一次来吗？我是第一次来。是谁抢走了我的麦克风？没关系，我还有我的喉咙。来，那我代表腾讯的全体员工，应该都是你的粉丝，送上代表腾讯的这样一个纪念品给你。好的好的好的。哦，有点重。醒狮吗？这是。哦，感觉在舞狮子。对的，这么重。哇，对，一份沉甸甸的礼物。来，我送出这份礼物，同时也代表咱们腾讯的同事感谢周深在年底非常繁忙的档期中选择了腾讯新年晚会的舞台。谢谢，给大家送出了这么美妙的歌曲和美好的祝福。谢谢谢谢。那么我想也代表咱们的腾讯同事啊，这个也给周深送上美好的祝福啊。哇，谢谢谢谢。我要先说一下，虽然这个我知道周深是第一次来到我们的舞台的现场，但是其实你是腾讯的老朋友了。对，在腾讯的音乐、影视、动漫、综艺。影视我再努努力啊。那今年今年有机会。你们欧什么欧啊？啊，其实都有周深的这样的一个身影，我们也非常喜欢周深，所以谢谢，也期待在新的一年周深能够和腾讯有更多的合作。祝你在龙年啊，这个事业更加红火。谢谢，为我们的粉丝们送上更精彩的作品。谢谢你。我会加油的。谢谢，谢谢你。谢谢谢谢。哇，真的好重啊。谢谢谢谢谢谢。那也请两位留步啦，这么开心的时刻啊，当然要抽一个奖啦。好，谢谢啊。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有请西丹和深深为我们抽出我们的一级愿望奖。今晚的大奖，今晚的大奖，我和周深配合一下。这样吧，我说开始，你说停。好，谢谢谢谢。开始。尖叫声在哪里？停。哎，让我们看看是哪位小伙伴中奖了。恭喜恭喜以上三位小伙伴，他们分别赢得了苹果套装、生活套装还有华为套装，恭喜你们。好，恭喜以上三位的小伙伴，我们同时也谢谢西丹，请西丹台下稍事休息。谢谢。哎，西丹。哎，是谁抢走了我的麦克风？这一次我回来，我拿回来了我的一切。哎，大家喜不喜欢听深深唱歌啊？那谢谢大家。想再听深深唱歌、啊、大声一点。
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把舞台交给深深。谢谢。掌声有请深深。期待。那接下来这首歌呢，也希望像一条锦鲤一样给大家带来祝福。这首歌叫《大鱼》，希望你们喜欢。最初的相遇。
最初的相遇。谢谢大家，谢谢大家，预祝大家新年快乐，年年有余，龙年大吉，拜拜。